女人被强行送进洞房，新郎居然是之下蛋公鸡。然而真新郎领兵凯旋而归。当得知太后找了个傻子冲喜，景王让他从哪来滚回哪去。本以为高枕无忧，镇国府居然传出景王妃不仅死了，还被死后凌辱了。而他堂堂大理国战神，一招间轻轻袁尚草，人送外号客气小能手。凤素暖刚穿越就要嫁人了，她本以为王爷夫君有12块腹肌，但是掀开景王宫城的被褥，景王踏马是之鸡，凤素暖被吓得连连后退。我警告你啊！ 我不敢认受练的，同一时间，王府门口，凯旋而归的功臣却阴沉着脸。阿九，爷不是让你退婚了吗？这都是太后为了给爷冲洗安排的，我不敢不从啊。爷不需要一个奸不能扛，手不能提，只能给爷冲洗的王妃。可是爷确实是在冲洗之后身体才好转吗？凤素暖偷偷探出脑袋，原来她就是景王，长得还挺对我胃口的。她欢天喜地的向夫君扑去，而在功臣眼里，这就是为弱不禁风又傻又脏的女人。把这个女人给爷从哪儿来到滚回哪儿去？凤素暖瞬间心如刀绞，戏份超多的她捂着胸口踉跄的向后退去。今天你对我爱答不理，明天我让你高攀不起。 你个渣男，就等着追妻火葬场吧！就这样，凤素暖被送回镇国公府。国公夫人上去就是一耳光，凤素暖反手就是一巴掌，谁是傻子谁有理！你拍一，我拍一，一只母猪上飞机。镇国公看不下去了，赶紧把这丢人玩意儿带下去。而凤素暖这个丢人玩意，不用自己走路也挺好的。他和新婚公鸡一起被关在偏房，两个不同物种大眼瞪小眼。没想到你居然对我如此不离不弃。 我再也不把你当预备口粮了。公鸡果断闪电五连啄，让他分清大小王。这一关连个送饭的人都没。凤素暖只能自立更生。眼前这豪华的大餐，令他和公鸡胡吃海塞。但就在吃了一半，赫然发现有人在略略略。就在这时，公鸡雾吞小米椒被辣死的他化身尖叫鸡，一道阴影笼罩一人一鸡。原来是我的好妹妹，妹妹吃饱了吗？不如再尝尝这个吧。他往凤素暖嘴里倒进毒药。 察觉不对的他全部向凤色鸣吐去，但很快他咚的一声倒地，赶紧把这个傻子处理掉，绝不能让他将你我二人之事宣扬出去。太子殿下放心，我下的是断肠毒，就算他吐了些出来，但这药效也足够让他这辈子都说不了话。城外护城河突然冒出泡泡，凤素暖抱着公鸡跃出水面，论装死他认第二，没人敢的第一。但是见公鸡呕吐，他猛然想起自己的断肠散还没读完，为了小命着想，他溜回镇国公府的药膳房。 前世作为医生的他，节点小毒不在话下。但作为傻子的身份，他就算说府里有人想害他，也压根不会有人相信。想到下毒的长姐，凤素暖恨得牙痒痒。本着人若犯我，我必斩草除根的原则，凤素暖决定将计就计，死给他们看。翌日，国公府前堂，太子公爷和八殿下顺王打量着凤素暖的尸体。大哥，此事似乎有些蹊跷，你看他像不像被人玷污了？镇国公突然下跪，还请两位殿下替老夫在景王和太后面前多通融几句。 否则，老夫无颜面对景王啊！大哥，镇国公今日成了你的情，他日便能为你所用。公爷亲咳一声：“景王妃乃氏族落水，死后惨遭贼子毒手，此事罪不在国公，请起吧。”凤素暖听得一肚子火，这都是什么爹妈？人死了不找凶手，只想着怎么自保。还好我早有准备。同一时间，景王府，阿九火急火燎边跑边喊出大事了：“功臣用剑身镇压他的浮躁，我不是说了做事要沉得住气吗？不知道还以为你在给我奔丧了。”爷，王妃她没了。 听说是昨晚落水淹死的，而且死后还被人辱没了。现在外面都在床宁市客妻小能手，大理国的绿帽战神功臣死死咬紧牙关，被马即刻前往镇国公府。镇国公府装死的凤素暖饿得头晕眼花，太子和八殿下在商量把他给埋了。凤素暖很服景王这个狠人，被带了帽子还能无动于衷。关键时刻还得靠自己支棱起来，长姐凤色明起身说他死了也不全是坏事，至少以后没有机会给镇国公府丢脸了。凤素暖突然诈尸，将凤色明按在身下，要让他知道九阴白骨手的厉害。 然而太子公爷飞起来就是一脚，只差一点，凤素暖就腰间盘突出了。但见桌上摆着一把匕首，他果断射出小李飞刀。可惜差一点就是失还顿魔骨，镇国公又惊又怒，吩咐人将他绑了。于是凤素暖被绑得不成人形，公爷一阵心有余悸。他将匕首丢在镇国公面前，让镇国公这个臣子替他还两刀。为了顾全大局，镇国公持刃逼近，眼看手起刀落，凤素暖要狗命休矣时，绿帽战神景王突然驾到，到底是谁竟敢动本王的王妃？镇国公扑通下跪，不知景王殿下到访，微臣有失远。 还请殿下恕罪，公爷应笑，九弟不请自来，真是稀客呢。本王来接我的王妃，大哥有何意见？凤素暖闻言不屑，要不是谣言满天飞，鬼才信你会来。国公夫人上前说情，殿下我家三丫头今日忽然诈尸发疯，您此时将她带回去，恐有不妥吧？不想让我把人带走，看来镇国公一家有问题。念头到这，他俯身，王妃为何会突然发疯？夫人难道真的不清楚缘由？阿九去请大夫来，给在座的各位都验验身。 话到这，功臣压低声音：“要女的，没一会功夫，你大夫来了，她主要是验凤素暖身上的伤。禀景王殿下，太子和凤大小姐身上的伤均无大碍，我要3日便可痊愈。至于景王妃还是完璧之身，王爷您并没有被戴绿帽，但王妃身上有不少被殴打的外伤，甚至还有中断肠毒的迹象。功臣诧异，中了断肠毒都能活下来，有点意思。镇国公，本王的王妃被人下毒诬陷，你是不是该给本王一个解释？”
见国公一个华贵，殿下放心，臣三日之内必将桓景王妃一个公道。凤素暖泪流满面，不愧是我看上的男人。可算知道替我出头了。然而功成喝斥道：“阿九愣着干什么？还不赶紧把王妃拖回去！”凤素暖整个人都生无可恋，我还不如刚才被一刀捅死呢。离开之际，凤素暖撞见姬哥，他想着姬哥救命，姬哥却踩他的狒狒。凤素暖瞬间挣脱束缚，和叛徒姬打了起来。功成一个头两个大，去找个靠谱的侍女盯紧他。凤素暖本王倒要看看你究竟是真傻还是假傻。 如今功成将妻子接回王府，一推门就见妻子饿死鬼投胎般，是谁给他这么多吃的？这都是按照爷您平日的饭量。功成恨铁不成钢，爷的饭量能和傻子相提并论吗？万一他把自己撑死了，也岂不是坐食客妻小能手的称号？于是凤素暖还没反应过来，整张餐桌都被阿九搬走了。狗男人，你还我鸡腿！晚上凤素暖饿得睡不着觉，窗户处却突然传来窸窸窣窣声，他顿时有种不好的预感，这个点猫都睡了，总不能是来杀我的吧？ 左思右想，他钻进床底，果然一个鬼鬼祟祟的身影溜了进来。下一刻，他就明白什么是命悬一线。为了狗命着想，他推倒最近的架子，剧烈的声响立马引起府内护卫的注意。刺客见状不妙，立马开溜。功成闻讯赶来，护卫禀报，并未发现刺客的踪迹，可能只是王妃失手打碎了东西。凤素暖忽然上前扯了扯功成的衣袖，眼眸间尽是可怜巴巴之色。功成被萌化了，揉了揉他的小脑瓜。然而凤素暖突然咬了他一口，我是疯了吗？居然会觉得他可爱。 凤素暖趁他吃痛，将他拽上前，随后手指床上破开的口子。功成心中一惊，果真有刺客，难不成这一地狼藉都是你故意弄出来的？见凤素暖连连点头，功成凑近，你究竟是命大呢，还是在装傻？于是凤素暖傻子一样哭出声，还在地上不断打滚，更拿起花瓶碎片往嘴里送。功成一把握住他的手，所以你大半夜搞出动静，就是为了整吃的？看来我真是高估你了。他起身赏了阿九一巴掌，正是不干就知道发呆，还不赶紧带人把刺客给爷揪出来！气冲冲走出屋子的他。 还是吩咐人送点吃的过来。翌日，凤素暖被喊醒，阿九奉命找来两位贴身侍女，专门负责凤素暖的饮食起居。换上漂亮衣服的她成了小仙女，丫鬟青武认为好美，云柳却是不屑一顾。再好看也就是个傻子，跟着她混能有什么前途？青武反驳：“你怎么能这么说呢？王妃已经很可怜了，我们应当好好照顾她才是。”听着两人的争吵。 凤素暖发现不寻常之处，云柳头上的首饰为何如此精致？看着不像是寻常丫鬟能买得起的。这个花纹，莫非她就是昨晚的刺客？是凤色明那个小绿茶派来的，还是说那个渣男太子？这时，云柳笑呵呵地端来茶，但是要强行给凤素暖喂下。青武刚上前阻止，凤素暖已经打翻了茶，茶水落在银手镯上，立马产生了化学反应。凤素暖低时间转动银手镯，遮盖上面发黑的印记。你个臭傻子，干什么呢？凤素暖被吓得扑进青武怀里。王妃不就是不小心摔了个杯子吗？你至于骂人吗？ 云柳咬牙离去，一两个都是傻子。房门被砰的一声关上，凤素暖突然将银手镯摔在地上。青武蹲下身捡起，立马注意到镯子上发黑的印记。他朝王妃看去，凤素暖很配合地给了个傻子笑容。书房，功成手上毛笔一顿，我怎么会突然画这么个玩意儿？一定是因为最近太累了。突然，阿九喊到黑了黑了，做贼心虚的功成将手中毛笔飞出。谁给你的胆敢指挥起爷来了，爷？ 我不是说您的话，而是说王妃带的银镯子。银镯变黑，有人给这傻子下的。今天我发现那个叫云柳的侍女不太对劲，也只有她今早单独进过厨房，但她是太后早些年拨给您的贴身侍女，我不敢随意动手。功成皱眉，难道下毒这是和太后有关？可这桩婚事就是她安排的，她拿过银手镯，既然是太后的人，那就派人盯紧，不要打草惊蛇。对了，这镯子是谁给的？就是王妃身边另一个叫青武的侍女给的，有什么不对吗？功成捏紧银手镯，我还以为是，算了。 没什么，突然护卫急忙禀报王妃，何人打起来？功成恼怒，这个傻子真不让人省心，走得这么快，还敢说不是在关心王妃？他为了帮青武摆脱娘家哥哥，比较正中男人的靶心，而这无疑是惹火了男人。眼看杀波大的拳头就要落下，功成一把抓住男人的手腕，将他是垃圾般甩开。你个小傻子，学别人打架，嫌自己命长是吧？凤素暖揉了揉吃痛的小脸。 该死的男人都来救我了，还要嘴硬。功成一脚踹在男人身上，吩咐侍卫直接拉出去打八十大板。而此次王府闹剧因青武而起，功成让他收拾东西离开。青武慌忙下跪求开恩，凤素暖抱住功成大腿求情，光天化日成何体统？你还不赶紧放开手！但对上凤素暖泪汪汪的大眼睛，七尺男儿的他还是败下阵来。罢了，以后青武你就跟着王妃吧，本王不希望再有下次。 凤素暖悄悄得意，卖萌虽可耻，但有用。两日后，镇国公寿宴，功成走出王府，见只有一辆马车大怒，而阿九表示冤。他只是想王爷和王妃多培养一下感情。功成想着凤素暖是傻子，无事就好。但见今天这小傻子还挺好看，他的心脏莫名加速度。凤素暖被他盯得不自在，傲娇的转过头：“小傻子，你听好，待会到镇国公府千万别乱跑，也别乱吃东西，否则本王可不敢保证你的安全。”说完，他闭目养神。凤素暖心中一甜。 他这是在关心我吗？镇国公府，镇国公站在门口笑脸迎客。功成却阴沉着脸。
不知镇国公可找到下毒的凶手？镇国公闻言，汗流浃背，吩咐人将犯人押上来。然而犯人却是一个死人。可惜这犯人今早一抓到便畏罪自杀了。还没来得及禀报，秦景王殿下见谅。镇国公辛苦了，要找个肯畏罪自杀的犯人不容易吧？这时，信陵侯前来替镇国公解围。功成让亲武先将王妃带到府内，他俩来到后花园闲逛，却见一位夫人抱着孩子着急大哭。凤素暖一眼就看出孩子是被异物堵住了气管，必须要尽快处理。但凤素暖的身份是傻子，为了救孩子，她自爆马甲。 让青武引开孩子的母亲，青武不敢相信王妃能说话，但凤素暖没时间解释，将她推了出去。青武以老爷在前厅出事为由支开了夫人，心乱如麻的夫人没有多想让青武先照顾好小宝，凤素暖则趁夫人离开，跑上前用海姆立克急救法，一顿操作猛如虎，孩子不得不吐出卡到嗓子的骨头。答应姐姐，刚才的事情不要和别人说。凤素暖转身看向青武，我知道你现在有很多疑问，但我装傻扮哑都是有原因的。突然女人气急败坏的怒喊传来，景王殿下，今天你必须给我个说法。 把这个丫鬟处死，但孩子吹出一口热气，他赫然发现孩子没事了。青武扑通下跪，请功臣责罚，他解释救孩子用的是土方法，怕此法吓到了夫人，才故意将夫人支开。而他这番说辞自然是凤素暖叫的。信陵侯拱手，是我错怪了王爷。还请王爷恕罪。功臣表示信陵侯言重了，是他的丫鬟鱼跃在先。他眸光瞥向丫鬟和妻子，青武这丫鬟什么时候变得如此聪慧？事发当时只有青武和小傻子在场，如果不是青武出的主意，那就是只见凤素暖张开樱桃小嘴。 梨花就这么被他一口吃掉，果然是我多想了。镇国公寿宴，嫡女凤色明在皇帝面前主动献舞，她舞蹈跳得比不少舞女还好。皇后很是欣喜，说她若做了皇家媳妇，宫里一定很热闹。皇帝一眼看出她的心思，想和镇国公府联姻壮大太子的势力。他沉声，凤家姑娘舞姿虽好，但始终是缺少了点心意，就赏银百两吧。凤色明道谢。 但光看臣女一人表演，恐怕不能让大家尽兴。他转头看向凤素暖，不如让景王妃也上场表演一番。凤色明刚咽下嘴里的甜点，身后却突然冒出一只黑手，将他推在众目睽睽之下。不少王公大臣笑他这个傻样，但想让凤素暖出丑，还是上厕所多照照镜子。凤素暖之前在院子和青武摘了很多梨花，而她的表演就是天女散花，端罗身姿轻轻摆动，可祸国殃民。功臣一时之间看呆了，他今天好美，不对。 本王怎么会对这傻子感兴趣？梨花飘零落下，凤素暖摇曳的身姿定住，皇帝拍手叫好，没想到景王妃能凭空变出花来，果然有趣，就赏黄金千两。绫罗绸缎千匹吧。功臣替王妃谢父皇的赏赐，而凤色明恨的牙痒痒，你个臭傻子，不过是走运。好戏都在后头。凤素暖往座位上一靠，他注意到柿子和螃蟹这两个相克的食物，但实际上螃蟹和柿子同时并不会真的中毒。柿子本身含有大量鞣酸和果胶，食用过量可能会产生胃结石。 所以不要一口气吃太多。凤素暖左一口柿子，右一口螃蟹。功臣见状，你是饿死鬼投胎吗？能不能有点吃相？亏我刚才，他突然面红耳赤的转过头。我干嘛要对这个傻子说这些？然而根本停不下来的凤素暖，肚子突然一痛，功臣大急，你是想把自己撑死吗？凤素暖却是将他推开，转身扑进青武怀里，还做了个得意的鬼脸，着实把功臣肺都气炸了。青武带着凤素暖先下去休息，凤色明见状起身，小女忽赶不适，先行告退。 女人要来催情香，她要让妹妹身败名裂。然而妹妹却躲在窗户偷听，于是她一推开门就撞见傻子妹妹。这是老天爷都在帮我，凤素暖，你今天必死无疑。她将凤素暖拽到房间休息，门却突然被人关上。她捶打房门要出去，一只手却搭在她的肩膀上，恼怒的凤色明刚发飙，但回眸着实吓死个人。她被硬生生吓晕过去。凤素暖摘掉小可爱面具。 王妃，我从电视剧里学了那么多宫斗技巧，就在这时，门外传来男人的声音：“凤素暖只能成全这对神仙眷侣。”镇国公寿宴，青武眼泪吧唧地说：“王妃走丢了。”功臣瞬间心乱如麻，吩咐人去找。而凤色明的丫鬟小翠却行礼表示看到了景王妃，火急火燎的功臣一脚踹开房门，本以为傻子在里面，却没曾想是太子的瓜。皇帝勃然大怒，太子却甩锅说是凤色明陷害他。功臣闻到房间里特殊的香味，阿九查清房间里这股香味的来源。 于是，在阿九堪比哮天犬的鼻子下，启禀皇上，这位道就是青楼常用的催情香。太子闻言恨恨咬牙，见人果然是你，算计我。凤色明捂着吃痛的脸，他猛然智商上线，是景王妃，这一切都是景王妃策划的，荒谬。景王妃心智不全，她如何能策划这一切？你这错不改，还妄图诬陷他人，简直是罪加一等。镇国公慌忙下跪替长女求情，皇后也替凤色明求情，说此事定有蹊跷，但皇帝只相信眼前的事实，实则他是想借此事敲打皇后和太子。 断了二人与镇国公勾结的念想，看在今日镇国公大寿的份上，朕可以不追究。但若下次胆敢再犯，朕绝不轻饶。凤色明死死咬紧牙关，凤素暖，你等着，我绝不会放过你。此刻，凤素暖坐在树上吃苹果，功臣等人找到了他，阿九要去找个墓梯，功臣表示这点小事都办不好，给爷退一边去。他张开怀抱，喂，快跳下来！作为傻子的凤素暖跳了下去。
本以为是羡煞旁人的贴贴抱抱举高高，结果却是脸比脚先着地。凤素暖眼泪都痛了出来，而宫城却幸灾乐祸，哈哈大笑：“你个小傻子，真是不让人省心！”于是乎，凤素暖打开他的脏手，还凶巴巴的张开樱桃小嘴。宫城望着他离去的背影无语，他这是在和我闹脾气吗？没错，爹，你终于开窍了。凤素暖和青武准备回王府，却突然被一个丫鬟喊住：“奴婢蝶师，听闻青武姑娘能治噎使，求你救救我家夫人吧。” 青武人傻了，他可是山寨货。凤素暖给了他一个相信我的眼神，但是林志他夫人家门口，蝶师说夫人只请青武姑娘一人，箱白银价值100000两黄金，女人用她收买妹妹的丫鬟。然而丫鬟转头就送给主子。就在刚刚，一女婢请青武救救夫人。然而林志病房前，蝶师说夫人只想请青武一人，青武立马就慌了，她只是王妃的挡箭牌，而凤素暖敏锐察觉到这其中有诈，但这毕竟是官人命。 凤素暖发挥傻子的优势，趁机在青武耳旁窃窃私语。等青武推开病房，映入眼帘的却是国公夫人和凤色明。所谓的看病只不过是个幌子，青武连忙下跪拜见夫人和小姐。他们想知道是不是青武治好凤素暖的痴傻。青武慌忙解释自己的三脚猫不足以治好王妃。凤色明不信，如果不是你治好她的痴傻，她怎么有本事反过来诬陷我？青武只能不断用磕头证明清白。国公夫人见状低语，看这丫头不像在说谎。 或许今晚的事只是巧合。蝶师把东西拿出来，蝶师端来一箱白银。国公夫人让他盯紧王妃，若有不对劲的地方，立刻来报。青武连连点头。于是这一箱白银成为资敌的启动资金。青武是个老实人，王妃这钱我们应该退回去啊。傻呀，退回去干嘛？你之后定期去他那边几个谎话骗他不就行了？对了，青武，你说我们要攒多少钱才能在离开王府之后过上好日子？王妃你想要离开王府？ 凤素暖差点吓死。小声点，青武，你难道就不想摆脱奴婢的身份，过上自由自在的日子吗？青武想是想，但是没有但是。明天我们就去青楼赚钱。夜深人静，阿九突然来访说王爷有请青武。青武注意到他脸上的小打小闹，因为宫城越想越觉得可疑，他要亲自测试青武的医术。阿九只是说了一句爷你有病，于是他就被王爷问候了整张脸，也可能得了不治之症，你赶紧去给他治治吧。青武推辞，阿九拉住他向前走。 就在这时，青武的另一手也被抓住，在阿九和王妃的共同努力下，他快要裂开了。最终，青武挣脱开阿九，王妃现在不能没人照顾，而且我一个丫鬟大半夜跑去见王爷，会让人说闲话的。明早再去行吗？你说的也有道理，但王妃那边……凤素暖一脚送他滚，在男女主的混合双打下，阿九的坟头草一蹦三尺高。王妃，我们接下来该怎么办啊？王爷突然让我替他看病，肯定是发现我之前骗他的事，说不定明天就会把我赶出王府。你先别急啊，他有张良计，我有过墙梯。 我们走着瞧。翌日，青武戴着面纱前来，宫城问他为何戴面纱，他解释脸上忽然生出许多红点，怕吓到王爷，所以才戴着面纱。宫城震怒，本王带兵打仗多年，什么场面没见过？你要是能吓到我也算本事了。掀开，青武扑通下跪，还请王爷莫要为难奴婢。宫城突然改口，罢了，先过来替我把脉。青武上前把脉，宫城敏锐注意到他手腕上的玉镯，他一把抓住青武，还想骗我，装傻子很好玩是吧？他猛然掀开面纱。 男人掀开女人的面纱，他以为是妻子在装神弄鬼，但没想到真是丫鬟青武。而傻子头衔的王妃比猴还精，偷偷躲在门后吃瓜，失算的他说青武好大的胆，竟敢偷王妃的手镯。青武慌忙解释这是和王妃玩闹时，王妃戴在他的手上。阿九旁观整愈，爷，你不是要是青武的医术吗？怎么突然和手镯杠上了？你在叫我做事？宫城收回眸光，镯子的事暂且不谈，你先说说看本王身上可有什么毛病。回王爷，您的身体，他心中暗急，王妃怎么还不来呀？ 想曹操秀而道，凤素暖一进来就是美丽动人的樱桃嘴，而宫城惊恐大喊鬼啊！他逃他追，他插翅难逃。宫城一口气跑到后花园才停下来。那个傻子没有跟过来吧？报告王爷，没有发现王妃的踪迹。突然他惊醒，既然他没有追过来，那就说明我们中了调虎离山之计。宫城迅速打道回府，但并没有发现凤素暖的身影。青武解释王妃追着您离开后，奴婢就没见过她了。话到这，他双手献上药方，王爷您的身体并无大碍，只是有些肝火旺盛，所以奴婢斗胆给您开了张降火的方子。 宫城接过药方反问青武：“既然你会医术，何不替王妃治治她的哑病和傻病？若是能治好，本王重重有赏。”青武连忙表示一定尽力替王妃治病，但八百个心眼的宫城并未轻信他。凤素暖，本王迟早要揭穿你的真面目。画面来到82年院墙，凤素暖同样的起跳方式，但依旧选择领先招娣。就这样，凤素暖带上药箱前往绯色阁。另一边，宫城得到军情，青武带着王妃去了绯色阁，但绯色阁是个什么地方？爷。 绯色阁是京城最有名的青楼，宫城瞬间俏脸一红，他想到凤素暖娇美的样子，忽然他重重拍桌，谁要是敢看他的身子，我就剜了他的眼。还有那个傻子被人卖了都不知道，本王要亲自把人抓回来。言家馆叫绯色阁，凤素暖一时间看花了眼，不知道该从哪里开始好。而在人群中，鸡哥也轻回，突然一个酒鬼撞在凤素暖身上，你走路不长眼啊！但是当他看清凤素暖梨花带雨的样子。 他的少女心足足250斤，难道你就是新来的花魁？青武迅速护在王妃身前。 不许你碰我家小姐！
哪家的正经姑娘会来到这地方，还小姐？我看你长得也不错，干脆你们俩一起伺候我吧。凤素暖直接赏他一个大逼斗，而看似虎背熊腰的大汉，实则是个直老虎。这家伙腰肢酸软，两腿无力，一看就是细狗。这时，一道身影袅袅走来。这位客人，还请不要再非色格闹事。女人第一次去青楼看病，却被盛虚公子恶意碰瓷。卖艺不卖身的老板娘，请他不要再非色格闹事。男人立马倒打一耙，指责是凤素暖在闹事。老板娘言可不下，我说的是你。 男人就这么被光头强拖了出去。随后回了凤素暖一个甜美的笑容，试问这么飒的姐姐，谁能抵挡得住？谢谢姐姐相助，姐姐你叫什么名字呀？群芳。此刻姗姗赶来的宫城恰好撞见妻子在勾搭，她的醋坛子瞬间打翻。凤素暖，隔壁的草，她怎么来了？宫城上前要带着她回去。群芳突然挡在凤素暖身前，景王殿下气度不凡，想必不会同一个小姑娘过不去吧？你认识我？景王殿下威名远扬，奴家仰慕已久。凤素暖瞬间变成事不关己的吃瓜群众。本王对你。 没有兴趣，说罢，宫城搂住娇妻离去。群芳突然倾城一笑，宫城不管你对我如何，我都对你有兴趣的很啊！画面来到景王府，凤素暖被宫城一把推倒在床上，这个男人突然发什么疯啊？只见宫城自顾自的脱外套，于是，在凤素暖的目瞪口呆下，名场面八块腹肌傲视群雄。宫城像是一头饿狼扑来，为什么去青楼？凤素暖又羞又怕，他就不能先穿上衣服再说话吗？我怕我会把持不住。宫城捏起他的下巴，你就这么想给本王戴绿帽吗？他猛然撕开凤素暖的裙肩，凤素暖晕色。 这剧情怎么不按我想的来啊？想要对我降降娘娘，起码得先向这样表白吧。本王要亲自验证你到底有没有给本王戴绿帽。眼看凤素暖最后的防线要失守，她再也装不下去了。不要，你还没表白呢，不可以色色。这下轮到宫城人麻了，你是什么时候能开口说的话？凤素暖后悔莫及，怎么把心里话给说出来了？这回我看你要怎么解释。凤素暖推开他这张可恶的脸，亲我。 我要亲武，于是阿九探出脑袋，爷需要我把亲武叫来吗？宫城迅速用被子藏娇，还不快去！凤素暖笑得很甜，画面来到亲武跪下，他支支吾吾坦言王妃会说话是因为凤素暖立马给他个口型，解毒。宫城敏锐察觉到身后不对劲，但并没有抓到丁点证据。解毒是因为奴婢给王妃解了毒，王妃先前遭人陷害中毒变哑，如今余毒已消，自然就能开口说话了。那为何治好了嗓子却不回复？ 反而要去青楼呢？青武顿时说不出个所以然，但有凤素暖傻子是救场，出去玩，我要出去玩，带我出去玩吗？面对娇妻的撒娇卖萌，这次宫城稳重了许多。闹出这么大动静还想出去玩，给我在府里老实待着。凤素暖委屈巴巴的揉着小脑袋，但也借此气嘟嘟的拉着青武离去。然而走到门口的他却停下脚步。凤素暖扮了个鬼脸，讨厌你，傲娇的王爷心神失守，哼，古灵精怪。男人怀疑自己被戴绿帽，他要亲自验证妻子的贞洁。然而痴傻的妻子突然能说话了。 你还没有表白呢，不可以贴贴。新一软的他暂且放过妻子，但第二天凤素暖醒来，得知青武被凤色明喊进宫，他立马找宫城要青武。宫城装作没听见，他就一直嚷嚷着要青武。整天青武长青武短的，到底有没有把我这个景王放在眼里？凤素暖撒娇，带我去找青武吗？不行。凤素暖突然小嘴贴在宫城脸上，宫城的节操瞬间碎了一地，真是拿你没办法。皇宫，皇帝居高临下，说吧。 启禀皇上，爹爹寿辰那日妹妹送了我一个香囊，我见好看就戴在身上，没想到那里面装的竟是催情香。怕皇帝不信他指向青武，他可以为臣女作证。还请皇上明察。身在曹营心在汉的青武毫不犹豫否认，这可把凤色名气的蹊跷生烟。皇上，香囊的确是臣女在妹妹房间自己现拿的，想着姐妹情深，妹妹不会同我计较。但谁知那香囊里竟有催情香。话到这，他已然成了泪人。臣女听说这个丫鬟会医术，如果装有催情香的香囊，不是妹妹用来送给我的，说不定是她制出来给妹妹的。 却被我说不定我是为妹妹挡了一灾呢。皇帝捋了捋龙须，正好趁着此机会把这桩丑事盖过去，大胆奴婢，竟敢陷害朕国公一家和太子！来人将他拖出去斩了。青武闻言如遭雷击，眼泪唰的一下流出。就在这时，凤素暖火急火燎赶到，青武一把扑进他的怀里。王妃你终于来了，宫城紧随其后。父皇，青武这丫鬟先是救下了心灵猴之子，现在又治好了王妃的哑病，而臣求您网开一面，给他一个解释的机会。一旁的凤色明恨的牙痒痒，他的哑病居然被治好了。 皇帝表示看在成儿的面给他的机会，但若喜不脱，嫌疑定斩问候。皇上，王妃可以为奴婢作证，就算他的哑疾已经被你治好，但傻子的话，功成开口。父皇，傻子虽傻，但至少不会骗人，对吗？凤素暖怀疑他在内涵自己，而功成暗自得意，帮了他这么大一个忙。现在知道我比青武强了吧？不对，我干嘛要和一个丫鬟比啊？青武伸手示意凤色明拿出香囊，凤色明哪里有什么香囊，他解释自己早就扔掉了。而凤素暖也猜到他会这么说。 他嘴角轻轻上扬，是时候让你们看看真正的演技了。他突然扑向凤色明，香香，喜欢香香，姐姐房间里有好多香香，姐姐送一个给我吗？宫城将他拎起，你个小傻子怎么看到什么都想要？凤素暖这一刻恨死他了，狗男人，我是故意说给皇上听的，一点默契都没有。青武行礼，皇上您也听见了，大小姐的房间内本就有许多香囊。
这是真的和奴婢一点关系都没。凤色明荒忙解释，不是这样的，他和景王妃串通起来说谎，我房间里根本没有，皇帝不想再听他狡辩。凤色明里年纪不大，竟有如此心机，看在镇国公的份上，朕饶你一命，罚你禁足闺房三年，不许再出来兴风作浪。凤色明看着团宠妹妹，他心里只有一个念头：去死！凤素暖，去死！走出金銮大殿，功成让亲武先回王府，他搂住凤素暖的香肩，爱妃和本王一起去见太后。 男人居然吃自家老婆的醋，功成带着王妃来见太后，然而太后眼里却只有孙媳妇。奶奶，您倒是也瞧瞧我呀！太后敷衍的捏了捏脸，哎呦，成儿真是越长越俊了，长得俊有什么用？还不是叫您配给了一个傻子。凤素暖突然一口咬在他的手上，只因他在长辈面前骂他傻子。太后反而幸灾乐祸，活该，谁让你这孩子老爱损人？发泄完的凤素暖松开了嘴，而功成心里却很不平。 奶奶明明是你的孙儿吃了亏，你怎么还帮他说话？太后将他俩的手放在一起，奶奶命人给你算过，素暖这丫头是你的福星，以后不许欺负她，你们俩要相互扶持，知道吗？两人不禁四目相对，眼看着要贴贴抱抱举高高，彼此却又迅速拉开距离。太后吩咐孙嬷嬷去把宫里的几位公主都叫过来，今晚她要摆宴热闹热闹。这时，功成问奶奶是否还记得一个叫云柳的侍女，太后疑惑地看着她。 怎么，他有什么问题吗？功成连忙否认，没有，就只是随口一问。太后却突然抽回手，成儿啊，你莫不是看上他了？他离扎孙远远的，有这么漂亮的媳妇，你还不满足？怎么能到处拈花惹草呢？凤素暖跟着起哄，就是就是，不守难得。功成一个头两个大，不是你们都想哪了？凤素暖心想，没想到太后是这么善良有趣的一个老婆婆呀。然而太后乐呵呵道：“孙媳妇只是看起来傻，淡然还是蛮机灵的嘛。”凤素暖顿时不想说话了。 晚宴，凤素暖刚拿起一个包子，就听见一位公主不停咳嗽，十公主宣平嫌弃的遮了遮鼻子，七姐姐居然有脸来参加晚宴，真是煞风景。是皇奶奶邀请我来。凤素暖拍了拍她的肩膀，大鸡腿给你吃，不用了，我从小身体就不好，还是皇嫂你吃吧。宣平嘲笑，傻子和鼻涕虫还真是绝配。功成走到她的身后，师妹，注意你的言行。宣平惶恐，知道了。这时太后开口，其实今日召集各位公主们过来，是有一件重要的事情要宣布。 你们九皇兄浴血奋战多年，才彻底平定了边境的战事。眼下北边的高丽称臣，请求与我们大理联姻。你们当中可有自愿嫁去高丽的？众公主闻言纷纷一惊。宣平是个直性子，皇奶奶听说那个高丽皇年事已高，现在嫁过去岂不是等于守活寡？更何况高丽那个地方又冷又远，鬼才想要去呢。太后见没有公主愿意再次开口，既然大家都不愿去，那之后就来个才艺比试吧，谁若是输了，谁就去边境和亲。 宣平瞥向七公主，看来这个名额非七姐姐莫属了。凤素暖见她病态的样子，不禁动了想帮她的恻隐之心，马车上凤素暖神游天外，单看七公主的症状，很像是慢性鼻炎。如果要根治的话，功成给了她一个脑崩子，又胡思乱想了。你敢欺负我，我要找奶奶。好啊你，什么时候学会拿奶奶说事了？就在两人打情骂俏间，一支穿云箭突兀的划破黑夜，男人要被箭射死了。妻子却眼冒金光，这难道是传说中的刺杀？蒙面人一声令下，他们纷纷朝王妃杀去。 而这也是他们的目标。功成让亲卫先带王妃离去，凤素暖没注意到脚下，不小心被一块石头绊倒。当他再次抬起头，眼睁睁见亲卫被刺穿心脏，蒙面人高举手中大刀，眼看凤素暖要伸手一触，说时迟那时快，一支利剑强势射死了蒙面人。凤素暖向剑来的方向望去，那是一位戴着面具的年轻男子。下一刻，他消失得无影无踪。一个暴力敲醒凤素暖，又在发呆，你是真的不怕死吗？ 刚才那边有，功成拽住他的手，别说话，这里不安全，赶紧走。凤素暖回头望向那人消失的地方，一道拉弓射箭的身影映入眼帘。凤素暖只是喊了一声小心，那支利剑以迅雷不及掩耳之势袭来，只差一点点他大理国战神就要交代在这。功成单手掰断箭头，面具男只是看了他一眼就无影无踪。就在功成吩咐人收拾残局，阿九姗姗来迟，爷，你没事吧？怎么才来？本王这么久没回府，就不知道带人出来看一眼了。我这不是想着爷在和王妃培养感情。 正事不干，一天到晚就知道想这些乱七八糟的。突然，他咳出黑血，那支箭上抹了毒药。功成吃力的睁开眼，原来你也会担心我呀。在他的视野，凤素暖悲痛欲绝，哭成泪人。然而现实却是凤素暖不动声色把脉，糟糕，他这是中毒了，必须马上解毒。他起身，快去叫青武景王宫寝殿。功成陷入昏迷，青武佯装把脉，王爷中毒了，我需要替他施针，你先出去。阿九拱手，好，我就在外面守着，你有什么需要叫我？ 说完，他拉着王妃要一起离去。凤素暖一把甩开他的手，鬼使神差的大喊：“我走了，谁给他？”呼之欲出之际，他猛然惊醒，他瞥向昏迷的功成：“我真的要为了救他而暴露自己会医术的事实吗？”冷静，冷静，一定有技能救人又能把人救下来的法子。阿九不明白他要做什么。王妃，你到底想说什么？看，有挥击，挥击，哪呢？在哪呢？他大脑灵光一闪，不对，王妃的心智不如常人，他的话不能只看表面，一定是有另有所指。鸡的尖嘴形状像刀。 挥击就是指阴影下的鸡，就像蒙面刀加蒙面。难道挥击是指刺客？他恍然醒悟，我懂了，王妃一定是想说他看到了刺客。
王妃呢？青武向门外一指，王妃忽然往那边跑掉了。阿九闻言连忙要跟王妃一起抓刺客，然而凤素暖却在门后悄悄竖起大拇指。青武 good job， 鼓的脚步，凤素暖施展死马当活马医的针灸之术，费尽九牛二虎之力，总算将攻城从鬼门关拉回。毒已经解了，接下来你替他喂药就行，我先回去休息。他正要起身离去，攻城突然抓住他的手腕，别走，别走。 娘，凤素暖嘴角抽搐，吓死我了，还以为这人已经醒了，原来是在说胡话。他看向青武，你把汤药给我，我来喂他吧。他用尽十根脚趾头之力才将攻城扶起。王爷，该吃药了。不知过了多久，攻城缓缓醒来，他第一眼就看见最想见的人，是你吗？是我，是我。眼里终于醒了。攻城瞬间吓死了，以雷霆之力击碎黑暗。他坐在床边，昨夜是谁替我治的病？人给夫君喂下毒药，只因夫君中了致命毒箭，以毒攻毒是唯一的法子。 攻城询问昨夜是谁替他治病，阿九颤抖的从地上爬起，当然是人美心善医术高超的青武姑娘了。攻城向他道谢，等青武端着药碗离去，阿九连忙挥手，青武姑娘拜拜，下次再来哦。攻城看不下去，咳了一声，昨夜你可有亲眼见到青武为我疗伤？昨夜王妃说她看见了刺客，我就顺着她指的方向跑出去找了一阵，但我保证，我回来之后看到的的确只有青武一个人。果然和我料想的一样，爷难道在怀疑青武？莫非青武和昨晚的刺客是一伙的？ 攻城反手就是砂锅大的拳头，看来我平时是真把你脑袋敲傻了。他要是和刺客有关系，何必要费心救我？阿九揉了揉右降智的脑瓜子，那昨夜的刺客究竟是什么人？依我看，昨夜的刺客是两拨人，但面具的那个是专程来杀我的。至于那群黑衣人，他们是冲着小傻子去的。而能对一个傻子如此恨之入骨的人，只能是他了。镇国公府，阿九奉攻城之命给凤色明送东西，凤色明喜出望外，但阿九表示王爷说了，一定要我看着您亲手打开这个盒子，他才放心。既然是景王的意思。 臣女自当照办。下一刻，他瞳孔急速收缩，手里的盒子随之滑落。他顿时被这三千青丝吓软在地。凤大小姐，王爷还说，若要人不知，除非己莫为。景王府凤素暖莫名打了个喷嚏，哪个混蛋一天到晚的在背后骂我？他将写好的信装进信封，你先帮我把这封信送到皇家驿站，叮嘱他们一定要交到七公主手里。青武不解，七公主为什么要给他寄信啊？因为啊。 他是我们的第一个客户。青武送信的路上，被一只手突然抓住三寸金莲，只见重伤男子从草丛爬出，帮帮我！不会医术的青武将他扶靠树，让他先在这休息，自己则去前面驿站喊个大夫来。青武刚走没多久，一群人找了过来，而等青武带着大夫赶来，红尘的身影已经消失不见。姑娘，谎报伤情可是要付双倍诊金的。青武不舍得拿出私房钱，小点心没了。另一边，红尘来到景王府书斋，启禀殿下，我发现李王的人似乎和大凤国有来往，我本想偷取他们往来的信件。 却不慎让李王的人发现，他们一路追杀，我是好不容易才逃回来的。攻城皱眉，皇叔，他怎么会和大凤国扯上关系？难道我先前遭大凤国下毒的事情也和他有关？去叫青武来给红尘治伤。爷，青武他不久前出门了。攻城细细琢磨，那小傻子这回怎么不吵着要青武啊？爷，你很期待王妃来找青武吗？攻城瞬间恼羞成怒，闭嘴！现在是我问你，还是你问我呀？总之，青武这丫头十分可疑。 红尘，你伤好后替本王盯紧他。可是李王那边攻城眸光一沉，你先前已经露了馅。李王那边肯定有所察觉，再去只会怕打草惊蛇。三日后，青武被逼至房间角落。你是谁？王妃呢？女人被逼至墙角，她的面前是位采花贼，然而当采花贼撕掉假胡子，却变成俏皮可爱的景王妃。青武立马露出崇拜的小眼神。王妃，你怎么打扮成这个样子？你忘了今天是咱们和七公主约定要见面的日子吗？不便装一下，让她认出来了怎么办？青武小声道：“可是府里最近盯得很严。” 就连我单独出门都得向阿九报备，咱们上次跳院墙的地方现在也有侍卫守着，根本出不去啊！凤素暖嘴角咧开一个弧度，别担心，我自有妙计。画面来到一处狗洞，王妃你的妙计就是钻狗洞吗？恭喜答对，招不在新馆用就行。然而狗洞爬了一半的凤素暖，却突然被一支箭头所瞄准，红尘神色一怔，这个人似乎有些眼熟，是他。三天前说要帮我找大夫的姑娘，越来茶楼，七公主蒙着面纱赴约，您就是给我送信的神医吗？没错。 七公主，请放心，我只是偶然得知您身怀顽疾，想要出手相助罢了。七公主问他能否在一个月之内治好。凤素暖表示一个月的时间无法根治，但可以控制病情，减少流鼻涕和眼泪的次数。片刻后，七公主丢出一袋银两，若神医您说的方法奏效，我下次必有重谢。就在她要离去间，立马被一道身影吸引目光。凤素暖也顺着视线望去，那道身影正是攻城。攻城似有察觉的抬起头，那英俊潇洒、气宇轩昂的气质。 让凤素暖心脏如小鹿乱撞，这个人的眼睛好熟悉，似乎在哪见过。爷，您还去不去绯色阁了？他脸色猛然一红，当然要去，我们走。凤素暖心松一口气，幸好没被认出来。青武不解，王爷为什么要去绯色阁呢？还能因为什么？肯定是见色起意呗。他气得乌鸦哥附体，亏我还以为这家伙对我也有意思，原来就是个老色批。七公主诧异，你们认识九皇兄？凤素暖额头瞬间爬满冷汗。景王吗？大理国谁不认识呢？
哈哈哈哈哈！心虚的他拉着青武迅速开溜。气功主您多保重。886886是什么特殊暗号吗？绯色阁，功成灰烬如土，要见花魁群芳。老板娘解释群芳已经被李王殿下先包下了，但下至十八上到八十应有尽有。凤素暖听的是一阵恶寒，但一只大手突然推在他身上，将他重重的推倒在地。李王公爵冷哼，好狗不挡道。凤素暖气的想将他塞进茅坑。公爵走上前。 黄之好久不见啊！听说你前不久才成的婚，怎么？镇国公府的那个傻子不和你胃口？功成收起扇子，不劳皇叔费心。哎呀，我懂，区区一个傻子怎么配得上我风华绝代的皇侄呢？说罢，想找个什么样的姑娘，我来给你推荐推荐。好啊，既然如此，那皇叔可否割爱，将群芳拱手相让呢？公爵闻言一惊，他来找群芳难不成是发现了什么？此时群芳从绯色阁走出，景王殿下，奴家愿意与您一起共度良宵。偷听的凤素暖如遭晴天霹雳，青武见他神色不对。 弱弱开口，王妃，要不咱们还是先回去吧。不行，群芳姑娘上次帮过咱们，这次该咱们报恩了，绝对不能让她被宫城那个三心二意的混蛋给欺负了。可我看她也不像是需要帮忙的样子啊。王妃，你其实就是在不满王爷来了绯色阁吧？凤素暖一口否认，我怎么可能在乎他来不来青楼呢？等我攒够了钱，我就立马给他写休书，成为他永远也得不到的女人。 话到这，他拽住青武的手，咱们搞事情去。凤素暖带着青武来到一处房间前，听着里面的动静，他气得浑身颤抖，冲动在一点点吞噬着理智，最终他忍不住爆发了，一脚将房门踹开。王八蛋！然而下一刻，凤素暖亚麻呆住，所谓的景王和群芳，踏马失之下蛋攻击。